我就理当呢应该要跳出来帮市长忙。那选举已经结束了，我觉得说百利还是要合作。想问现在陈副自己的未来的规划，我们会继续留在柯市府，还是说有别的想法？在上次姚文智民进党提名的时候，我就想休息了嘛。啊，后来市长也一直希望说留下来能够帮忙。那我想说啊，那既然已经帮忙完了嘛，哦，那也应该说要给自己休息一下，要放空。我是自己这样想的。会不会觉得其实市长跟民进党还是有一些合作的空间？未来？哦，那当然了，我是觉得还我认为说，柯市长还是要跟民进党合作，因为现在民进党还是在中央执政嘛，那地方政府还是要跟中央来做一些合作，才能够使政策那一贯的一致的来实行的。那况且，柯市长当初也是民进党支持出来的，也是一个白色力量。虽然说最后这一年跟民进党或者有一些所谓的，政策上的一个相互不太沟通完整，或者说不太一致的想法，但是毕竟柯市长还是跟民进党是一个朋友，也不是敌人嘛。那朋友那之间就应该更相互合作的去把一些理念性的、政策性的把它执行下来。那我有些时候我觉得说，既然是朋友，那有一些误会应该大家好好坐下来，可以透过沟通来解决一些误会嘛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未来还是可以相互合作下去的。那陈副会觉得自己是最好的桥梁？哦，是这，我这段期间一直在处理所谓的白绿之间的一个沟通的桥梁嘛。那也希望说市长啊或者中央呢，能够把一些彼此的一些想法不一样的，那我会做中间的桥梁管道，会去沟通，那使这整个一个误会的，那能够化解到，不要越解越深。可是在这次选举，好像彼此又有一些，不同的想法疙瘩。但是选举已经完了，大家应该平心静气了。选举是一时的，就好像选举当中，我也被那些民进党骂死了，甚至那个也是要叫我退党，要开除我党籍等等。但是我是讲说，我是做人嘛，本来就是要有情有义。那我既然是台北市的副市长，在市长有危机的时候，我就理当呢应该要跳出来帮市长忙。那选举已经结束了，我觉得说百利还是要合作。